欧洲今年真可谓屋漏偏逢连夜雨，能源危机这个坎儿看样子是彻底过不去了。美国当地时间7月9日，美国俄克拉荷马州梅德福的欧尼克天然气厂发生爆炸。现场拍摄的视频和照片显示，事发地点有大量的火焰和烟尘。据最新消息称，梅德福市主街以南的市民已经疏散，并要求民众不得进入事发地区。当地一家游乐场已经开始收容落难的市民。目前，天然气厂究竟有多少伤亡还并不得知，但是以欧尼克天然气公司的规模来看，这一场爆炸的规模可小不了。该公司属于美国500强企业，主要服务美国中部地区，拥有3860公里管道、130个天然气田、6个大型的储存中心，还有12个州的运输系统。这样一家大型的能源公司爆发如此严重的事故，一定会对美国市场的天然气供应产生极其不利的影响。虽然爆炸的只是一个天然气厂，但是这样的严重事故发生了，该公司的其他设备也是要受到整顿和盘查的。虽然这是一家服务于美国本土的能源公司，但是一旦该公司服务的市场发生巨大缺口了，美国能源业一定会优先填补本国内的空缺。如此一来，就让嗷嗷待哺的欧洲市场更是雪上加霜了。要知道，美国天然气爆炸事件可不是偶然的事件。就在上月初，美国德州的自由港天然气设备就曾经发生了一场爆炸，100多万吨的液化天然气全都被炸光了。而这场爆炸不得不让该港口关闭了3个月。要知道，德州自由港是美国7个天然气出口港之一，这一下就减少了1/7的对外运输能力。仅仅过了1个月，美国俄克拉荷马州天然气厂又爆了。这魔幻的2022年看来是跟天然气较上劲了。欧洲的天然气危机是愈演愈烈，这都已经到了7月份了，再有3个月，欧洲可就要入冬了。如果欧洲找不到合适的替代能源呢？那么俄国是否会给欧洲断气呢？答案几乎是肯定的，因为此刻俄国就已经放出风来了。北溪1号管道因为年久失修，已经非常危险了。眼下输送量正在不断的减少，而且当初修建管道的时候，他们用了很多德国、加拿大的设备，眼下这些设备也需要送回去保养。而眼下这个时局啊，这些保养的效率肯定是不会很高的，所以俄国方面的潜台词就非常明显了。到时候因为技术原因断气儿，你可别怪我们。北溪2号就这样被欧洲人自己玩死了，现在北溪1号也要断气了，指望剩下的几条管道怎么可能维持庞大欧洲的消耗呢？更何况到了冬天了，天知道其他的管道会不会出现什么别的突发情况呢？这些危险都是存在的，甚至包括美国的这2次连续的天然气爆炸，都有一定的可能性是人为因素造成的。如此看来，这天然气还真是一个急需要和平环境才能够使用的能源啊！奉劝欧洲的百姓们，谁的话都别信了，赶紧从现在开始就去砍柴吧，先把过冬的燃料囤积够了。而那些城市里的市民们，没有别的办法，抓紧时间多添加几件保暖的厚衣服吧。